家人们好，我已经到了，今天过来这边进货哈，不是相亲哈，我们一会儿看一下怎么样哈，走。家人们好，已经到了哈，已经到了。来吧，那既然是相亲的话，就开门见山吧。你这边能为我提供什么样的家具？全部的，我一直给提供啊。全部的哈。那可以吗？那怎么？那我们先选家具嘛，先选家具。可以可以可以，这几个马桶哪一个是最贵的？刚来的。最贵，然后这个奖励箱就自己选它。开就它了哈，就它。然后面盆在哪里？花洒，花洒是随便来两套，选两个好点的就行了啊。然后面盆的话，啊，哪个好一点呢？那就这个吧，那就来两个这个，看一下有没有那个浴霸啥的呢？浴霸没有浴霸，那就差不多吧。那你给我打个包嘛，装门口，我们一会儿带着哈。我们先去吃饭吧。饭的话就不吃了，我今天主要是还一会儿还有点事情，那就不吃饭了。那对你不是都订好了吗？你把东西订好了。你不是说要安排三桌吗？我都订好了，我已经跟你讲了，就现在了。那一会儿再说嘛，你订了你也可以不吃的。那我订了不吃那咋整哎？先装货。先装货。对对对，先装货。哎呦，你这个车感觉。装不下。对啊，装不了多少啊。要不下次我给你送去。那下次来就没有了。下次都拉黑了。下次怎么会拉黑了呢？你这样，我自己想办法。你先等我一下哈。我过来进货了。妈妈，你看看。